银千百两，惆怅难言，浊酒几回酿。烟雨中小巷回廊，谁抚镜坐盘烟一字回堂。轻骑薄雪须一曲离殇，日翠落许过又何妨？依稀梦枕点亮，看迢迢年华又望见故乡。烟雨沾热杯梨花脏，戏子折袖深深诉过往。石板桥流淌岁月无情试错的仓皇，当年深藏江南的你依旧在心上。莺啼如常我情思量，连得半尺端详过平江。乌篷车摇晃玉兰烟烟，波光碎影旁，却再也寻不出那年你莞尔一笑时的模样。哎，听说没？据说这花满楼里面的姑娘，个个都是闭月羞花啊！谁不知道啊？据说那个李莫愁还是吴越大官的女儿呢。关键是你有钱吗？没有。你爹是大官吗？平头百姓。那你还不快回去给老婆做饭？这是宰男来的地吗？走。算好了吗？今天发钱大家都到了，花钱呢？花钱回来没？花钱呢？哎，小哥，工钱比你重要，去看。别急，惜春姐，哎，别叫姐，我有那么老吗？这要是叫妹妹嘛。那惜春妹，你那么小，还是什么都别叫了啊！琵琶，赵某正与琵琶私语，莫愁姑娘，抱歉。我太胖了，怕挤。没关系的，我很小的，你看。我怕挤。花姐，花姐，花姐，别救我！花姐，各位爷，花满楼人已经很多了，你们就别再挤了。对呀，莫愁姑娘今日客人已经全安排满了，你们明日再来吧。再或者挑选其他客人也可以啊。哎，就是10两钱莫愁，我出20两。我要见莫愁，我要见莫愁，我要见莫愁。各位爷，我们花满楼可不是只有一位国色天香的李莫愁啊！看，这是我们家惜春，这是我们家夏莲，都是倾国倾城的美人嘛！哈哈。客官慢等。好的，赏你的。好嘞。怎么样？这钱花的值啊！啊，这个给你的。啊，你也有。哎呦，莫愁姑娘今日见最后一位客官。安静，放心，莫愁姑娘会一个个接见你们，每人1分钟，6请交钱。啊，客官请。来，谢谢公子。不错。美酒配美食，豆干回味无穷。明日我再来哟。好的，明日见。明天见哟。哦，明天见。
莫愁姑娘，小二啊，快请进，快请进，赶紧，翻桌，不能让客人看，这不是。小二哥辛苦了哈。啊，这位爷看起来风光满面呢，快请进，快请进，请坐。今日都统府接到了闵王的圣旨，给都统加官进爵，我也得到了不少的赏赐。原来您是闽北都统府的人呀？不错，鄙人都统府的丁管家。奴家刚才失礼了，见过丁管家。哎，莫愁姑娘，你言重了。今日一见莫愁姑娘，果然是沉鱼落雁之容呢。丁总管您夸奖了，我只不过是天生聪慧机敏而已。果然是官家的女儿，很自信，哈哈哈哈哈哈。官家的女儿，那是想当年，奴家心里苦，还是先喝了这杯酒吧。此话怎讲？长话短说，可是说来话长呀。但说无妨。且听奴家细细道来。金管家，我爹爹是被冤枉的。我非常同情你爹爹。现在可以喝酒了吧？哈哈哈哈！厅长，来者何人？竟敢招我啊！哎呀，丁管家，实在不好意思，今日咱花满楼让大唐太守之子给包了。包什么包你？莫愁，等着我，我再回来了。叶秋思女莫愁。听说你是李景所之女。想着花满楼配我处相，简直就是人间绝配嘛。好，这个你伺候好小爷我，什么金山呀，我沿海为你取用。走。伙计，这事不怪莫愁，他的命太苦了。楚公子，奴家还想跟你细细道来。快走，快走！搬走。回去吧，明日还有贵客到此，去和惜春、夏莲准备一下。聊啥呢？我刚才照你教我那方法又重新做了一遍，哎，大伙尝啊，看着不错呀。好吃。我就不尝了，你们替我尝尝吧。不错不错，有莫愁气氛真传了。可以呀。好吃。你是吗？秋玉妹妹，表姐，表姐，你怎么来了？表姐，里面请。表姐你坐。
衣着朴素，为人却很高调，身后还跟着一个护卫，此人不简单。不要急，这话只有你能听到。你去给我拿一坛好酒啊，拿角落里灰尘最多的那坛。18年的花满楼。好嘞，花姐玩真的。你何总，哎，快去给我炒一些好菜。哦，对了，荷包蛋放醋，单面煎。哎，好嘞。啊，不要炒海鲜，我过敏。哦，哈哈啊。表姐还有个吩咐呀。琵琶，来一曲。好好好，表姐，这一曲我送你。有曲子，怎么能没舞呢？你们给我跳一曲吧！啊，快去给表姐舞一曲。好嘞，走啊，莫愁，走啊，走啊，干嘛呀？哦，还有不乐意的啊？哪里？莫愁，快去！这位表姐，你是何方神圣？为什么对我们花满楼的人呼来唤去？你又是何人啊？看着面生，我是何人不要紧，要紧的是你是何人。纵然你是秋玉的表姐，对我花满楼的人这般呼喝，过分了吧？有意思。人长得俊俏，嘴倒也伶俐，可别让你的嘴白瞎了你的脸。有个性，我喜欢。难得，你居然跟我喜欢同一款胭脂。这种胭脂，据我所知有5种不同的颜色：水晶粉、牡丹红、水滴白、黄金亮和玫瑰紫。原来你也是这款胭脂的白金客户啊！只有白金客户才知道这些。原来你我同道中人。我已经收集了4样，现在就缺黄金亮了。你呢？你我姐妹，我这儿刚好有2盒黄金亮。掌柜，快去给这位妹妹拿来。姐姐，我叫李莫愁。好妹妹。真是喇叭唢呐，锤儿小腔儿大，官船来往乱如麻，全仗你抬身价呀。小二，来啦！叫何总弄一碗卤素肉面过来，顺便带一碟我亲手做的豆干儿。好嘞。好，花姐，那个花满楼今天的卫生就让西生和夏莲去做吧，我屋里还有一堆衣服没洗呢。好。哎，赵琵琶呢？赵琵琶。对，昨日听赵琵琶一曲，实在是慕名而亮。赵琵，哎，琵琶，今日可否再来一曲？
禀告王妃，明夜5时，闽南守卫将来花满楼，所有一切已准备妥当。莫愁妹妹，今日你与我一起去逛街如何啊？好啊。这表姐为何和闽南守卫还有关联？莫非这表姐是位达官贵人？说不清道不明这纠缠，有几处雨那雪花飘，惶惶中日思浮生半梦，如今我却红尘年了，那雨无情花淡漠年华，岁月流逝，流连牵挂。你眼角奄奄，有情渐变，无心插，留来恨难辨。缘来缘去，聚不散。